这孩子怎么又开始咳嗽了？总是给孩子吃药不是那么一回事，许多父母担心他们孩子的咳嗽，但是不要担心，在这里，我向你推荐一种饮食疗法，可以为你的孩子试试。到底该如何做呢？事实上，儿童容易出现两种问题，一种是肠道问题，另一种是呼吸道问题。归根结底，原因是儿童免疫力差，需要增强机体免疫力。现在我来教你如何制作蜜汁金桔。配料：金桔1000克，适量冰糖，陈梗末60公克。金桔用清水洗净后，用盐水浸泡半小时，然后沥干水分。每个金桔都可以切成十字形。当然，如果不方便，你可以把金桔切成2半。记得取出里面的种子，捣碎一点。生产步骤1：最好准备一个砂锅，最好不要用铁锅，倒入水和糖。2. 用小火煮沸，直到糖融化，放入金桔中。金桔煮沸后，用小火。3. 将金桔煮沸直至糊状，这个时候加入陈梗末。天气冷时，将其放入无水无油的玻璃器皿中，密封冷藏。吃饭时，只需拿出一个小碗，温热至40摄氏度，放入适量多糖、陈梗末搭配金桔，主要用于调理脾胃、润肺止咳，自然孩子的抵抗力也就上去了。